说起蔡少芬，大家应该都不陌生，她那一口烫嘴的普通话每次都能引得周围人哭笑不得。然而在港普中受伤最大的应该就是张晋了吧。作为一个和蔡少芬相处了十几年的男人，却也经常被她的港普搞得一头雾水。很多时候两人的谈话根本就不在一个频道上，但还是可以聊得不亦乐乎，这技能属实令人敬佩。对对，乌拉拉拉是泥鳅。泥鳅。那谁好看一点？你好看。你还是喜欢我时装对不对？话说娘娘这谈话也太难为张晋了，真想问问张晋这十几年是怎么过来的。为了把蔡少芬的普通话教好，张晋可是没少下功夫，只要逮到机会他就会亲自教学，甚至还给娘娘买了很多书让他直接对着拼音念字。但到头来发现蔡少芬语言天赋真的有限，无奈之下只好放弃了。苗条淑女啊，棍子好球啊。棍子好球啊，又是棍子啊。锤子魔啊。徐志摩，你说锤子魔。没办法，谁让自己娶了个这样的老婆呢？而蔡少芬的港普不仅不标准，有时候还很烫嘴，紧张起来甚至连名字都会叫错。在录制节目时，蔡少芬肚子比较饿，于是他便想让张晋去袁成杰家里拿点东西吃，但死活都说不出袁成杰的名字，甚至还把脸给憋红了。一旁的张晋实在是看不下去，便赶紧就场：“你去他们那个袁成杰家里面拿一点吃给我吧。”话说娘娘这个嘴是有自己的想法吗？越到关键时候越是掉链子。在张晋眼里，有这样一个憨憨老婆，生活中也增添了不少乐趣。众所周知，蔡少芬的性格一直都很直率，撒娇这个词从来都和蔡少芬不沾边。在拍摄《我最爱的女人们》的时候，或许是怀孕的原因，蔡少芬经常对张晋撒娇，平时嗓音粗狂的她竟然还开始夹着嗓子说话。看到蔡少芬的样子，再听听这故意发嗲的嗓音，连一旁的袁成杰都直呼害怕，赶紧逃离了灾难现场。我要喝水睡，我要喝。等一下，那个怎么说话怎么变声音了？哪有变声音，本来就是这样子的嘛。老公你真的很 man 啊，你拿一杯水都不一样的。我太早了，我得必须得走，我受不了。话说娘娘，咱们能不能正常点，毕竟就这一个老公，下次可就没有了。看到这样的蔡少芬，张晋可没闲着，直接一个巴掌把蔡少芬摁在了沙发上。本以为他会变正常，没想到还变本加厉，开始晃起了胳膊。话说谁不想要一位会撒娇的老婆呢？但是同样的姿势，同样的话语，在蔡少芬这里却变了味道。看到老婆还在演戏，张晋索性直接掐住了蔡少芬的脖子，场面简直不要太好笑。你爱不爱我哟？我好想你，哎呀，你这样子太粗暴了，我不喜欢。看到这儿，我只想说娘娘也太可爱了吧。但张晋可是真的招架不住，于是便赶紧逃离，没想到还被娘娘打了屁股。哎呀，你的屁股很翘啊。哎呀，你的屁股很翘啊。真不愧是蔡少芬，这种话都敢在节目里说，看来这俩人不是来录节目的，而是来用公费谈恋爱的。作为老夫老妻，他们的生活也不是每天都这么快乐。当初两人刚在一起时，蔡少芬就很没有安全感，甚至有一次他还接到了张晋前女友打来的电话。但咱们的娘娘可不是小绵羊，直接当场怼了回去。你是谁啊？你找张晋，他不在啊，你找他干嘛？你是谁啊？你干嘛要接他电话？他有什么事啊？你打过来干嘛？不得不说，娘娘可真霸气，能有这样的底气说话，其实也证明张晋给了她足够的安全感。女生说，因为昨天我喝醉了，我就想起你了。我老公就跟她说，其实最好不要了，我现在已经有另一段恋爱开始了，所以我希望我们还是保持距离比较好一点，不好意思。张晋的做法简直堪称人间典范，怪不得蔡少芬这么爱自己的老公。那么你羡慕他们之间的爱情吗？欢迎留言评论，我们下期见。你帮我拿一下。乖乖，你永远都是我的乖乖。